后来继续来到这个台中坐运的列车，去年试营运的时阵，连结器断去。负责监造的台北市坐运局甲厂商，经过2个月改善，已经把新的连结器安装好势，而且通过满载的测试。台北市长郭文摕专工到台中了解测试的状况，嘛来确认已经符合着标准，已经把这个报告送到台中市政府，就等台中市政府来决定通车的时间。 就是轴心就是这个地方啦。一日列车车厢内，台北市长郭文摕透过监控电脑去看这连结器动态位面，确认讲新安的这个连结器运作有正常。这边要上下左右能很顺畅，就是对，就在这里。郭文摕伫车厢内，佫真放闲，搬模拟载重的沙包。台中捷运伫去年11月份试营运，发生车身断气，经过2个月改善，18台列车已经伫2月初一。 拢换新的车身，并且伫2月初9通过满载536个人，驶500公里的试验。那目前看起来是，我认为是应该可以的了。那我们还是会把完整的报告送给台中市政府哦，那再请他们做决定，什么时候重新试营运。 当初车身断气，负责监造的台北市捷运局组成审查委员会提出改善计划，测试成功的报告嘛伫17送台中市政府，就看台中市政府什么时阵要决定通车的时间。只要顺利，就会决定这个时间。那还是会有一个试营运的一个过程。 台中捷运强调讲，这摆测试的强度远远超过平常时的载客能量，只要市政府同意，台中捷运真紧就使试营运，甲台中市民佮见面。好。